据悉，肖战去横店拍戏了，不仅横店官方隐晦地表达了肖战的 IP 归属地，也证实了这个消息。然而却有消息称肖战失踪了，只因众多代拍没有一人拍到肖战在横店的行踪。消息传开后，众说纷纭。这时杨紫的微博引起了 CP 粉的注意，杨紫发出了一张星空图，并配文来看星星，肖战、杨紫两人都在横店拍戏。杨紫的微博有着明显的邀请含义，看星星的照片充满了恋爱的味道。于是 CP 粉认为肖战和杨紫在一起看星星呀。不得不说CP 粉这想象力绝了，一条微博就磕到了两人同时在横店，就是谈恋爱了。横店常年十几万人呢，你可长点心吧，磕糖全靠脑补是吧。看来是肖战的演技太好了，或者余生请多指教，这个坑有点大。 CP 粉没法从剧情中抽离，一度认为肖战和杨紫在现实中也是恋人，尽管两位演员屡次澄清只是搭档关系，仍然有人认为余生是两人假戏真做的实锤。余生在深圳卫视二轮播出，要不你们再去回味一下，深圳卫视对余生真的很重视，每天必发文预热宣传。肖战不负众望，二轮开播当天，深圳卫视的收视率从 0.048 底盘拉升到 0.1631， 涨了三倍多。深圳卫视从原本的卫视收视排名20多位冲到了第八位，顾魏一出手果然不同凡响，肖战扛巨声名不虚传。作为肖战亲封的来福，余生请多指教，后福绵长。肖战和杨紫亲亲又抱抱，浪漫的恨不得以身替之的那些剧情还没到呢，没人能拒绝顾魏的魅力。作为理想型老公，顾魏是多少粉丝可望不可求的梦想，对联就知道顾魏有多让人迷恋。上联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一户一位，下联但愿国家分配保证实施到位，横批入顾不亏，就爱顾魏。哎，也不埋怨 CP 粉胡思乱想了，要怪就怪肖战把顾魏诠释太美好，就像真实存在的一样。